可耻毒食的老公冷战第3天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啦！哎呦，来，今天吃饭。你吃喽，你吃，我不吃。你不吃？我不吃，把酱把菜拿过来。好。我这干的嘛？有啥？有烤肉，我还吃啥鸡蛋？昨天吃火锅就把油头给换了，今天我得长个心眼，果然没有猜错。
吃饱了？错了。哎，该我吃了。好，行。哎呦我去！得想办法把他支走。就炒这一个菜。啊，炸酱面，一个菜太少了，再去炒一个。拿来吧你。哎呀，又把我的都给吃了。哎呀，我说怎么这么慢呢？你看你那没出息样。哎呀，以后能不能早端出来一会儿啊？哎呀，听见没有？